있어. 야, 뭐 말라지 이제 막 오는 거 아니야? 지금 뭐 자세로 말라지. 又能领个，又能领个团儿。等，来，不是等个那儿，不是。进来，结果呢？进来一个团儿嘞。这是把那个搅拌开慢一点。十。把那个搅拌开慢一点。拼命啊！好，来，等过来，来。等过来。进来一个那个桶嘞，进来一个五嘞，那个桶嘞，进来一个给你五嘞，那个大五。你就这样开着，那你把头怎么来？嗯。
干嘛那么多就在那儿了。这车越近越近啊，车多费力了是吧？你不是回家了，我的心又老年了，这多钱又能捞的？反正那视频回去都看看都是啊。
自己回来感受。对。别人买去他也不要改错，咱们是不要紧的。你们老家玉米或者粘米这个吃的上好了，哎，不是我们家要这种，不管花月饼，对，因为这个是贵的，贵，确实贵的。咱们这个把不买出来，他这个不买出来，咱们把自己的错改一下，咱不要要求人家改错。嗯。啊，然后这个就有点放那么大了。你们每年都是做这个，想不懂，这个不懂。现在人家就是在那里说一个，他为什么要建这个建民居？啊？他这个还有的，他这个搞得起的错，再用建民居。他建民居是，他是像这个速度，咱们老式这个速度，他想快的没办法快，想慢没办法慢。那加工电瓶器不能是可以快一点，也可以慢一慢，可以主要调节。哎，那个呢，我们还是用调节电机呢，还是用体能解决电机呢？这种电机呢，你肯定不能降的太低，对吧？哎，但这种可以，你现在你把它，你比如咱们现在280转，咱们把它这个就不好了，对吧？咱数比其实不大，数比再小一点，1:4。稍微快一点，咱1:4稍微快一点，咱可以降下来。对，现在只有这个多了，不可能再快了，跑不上去了。啊，再慢它没办法返回了。但是如果要不要这个体温电池电机的话，直接用就和水一下降下来，这个电池就不要。不要，因为不转。我们那个小圆头，没事吃的大一点。这个小圆筒的，这个，马上把它关了。我把那个电池大的放在机子上，也可以。那有什么呢？马上就找个停备的，我再弄一下。还有门啊，你说的。
不要不要不要。扔了吧，二十分钟跑火，你接着弄。咱们的货也值啊，值啊！咱们辛苦了多长时间？搞来搞去浪费。他也是给我们了一个触动，啊？也给我们了一个触动啊！对，要不然也不可能这么快来弄这个东西。对。辛苦是值得的啊！所有的辛苦都是值得的。就是。来一个厂家是咱们的总结的经验啊，教训也是经验。可以了，二十分钟有了，走。